大家注意看，把蘑菇放油锅里炸一炸，出锅就是大小朋友都爱吃的美食。炸出来的蘑菇根外酥里嫩，比小酥肉还要好吃。首先树上摘的蘑菇撕成小块，再撒上少许盐，用我的手抓拌均匀腌制5分钟，去除蘑菇里面的脏东西和苦涩味，然后再挤干水分。碗中放2个母鸡蛋，88粒葱花，再准备1包小酥肉粉。这个粉才是炸蘑菇酥脆好吃的关键。现在9块9就有5包，加适量的清水，顺时针搅拌成酸奶状，再加1勺油，炸出来后更加蓬松酥脆。将面糊直接倒入蘑菇中搅拌均匀，让每一根蘑菇都裹上面糊。油温不能太高，5成油温下锅炸，中小火炸3到5分钟，炸至金黄酥脆即可。能吃辣的撒点辣椒粉，这样做的炸蘑菇根酥脆，放凉了也不会软。你也做起来吧。